好，这个地方呢比较浅，海是有底的。我们今天海里面呢也是跟陆地一样，有高山，有重谷，有平原，高高低低的。这个地方呢比较浅，左手边呢有两条单独的鱼在下面，大概十几英尺以外。 那个鱼很丑，有个可笑的白肚鼻，一个秃秃的嘴巴，然后一个像被人家打肿的眼眶，那个就是河豚，细龟。右手边也有，然后你看到没有？那个就是河豚。那请大家再看一下，我们这个地方呢，本来有两架飞机，但是在92年有一个大台风叫做伊尼基，在9月11号，CBC的加强管架起来做骨架的房子。 我们叫做埃及金塔形状的人工长焦，每一栋房子重28吨，请欣赏吧。帮我关。叫爸爸。哎，そして三冠灯も关掉。不是那个白くて。三冠灯关掉。これ読んでますか今日は。全然読んでない。この魚は沖縄県で、王子山と呼ばれます。なぜならこの地の下に王子山のように、あの池が出てます。 人工珊瑚礁，三角形，大中小三格。现在看到的鱼最多的这种黄色的鱼，身上有四条蓝色的这种线的，是来自大溪地的四冠掌鱼。两栋房子之间，你看大批的这个鱼，有一条细细的黄线，这个叫做什么鱼呢？我们把它叫做在夏威夷的这个。 山羊，哎，那边那条又有一条海马，原颜色在变，你们看到？那个海马的颜色本来应该是灰白色的，但是如果慢慢变成黄的时候，它会变成整个金黄色，会变得好漂亮。好，那个时候呢，因为它是想结婚的，心意性。在后面，这个东西是重的，你看一下，等一下看到一条带鱼，长长的那个就是蝴蝶鱼。 尾巴半月亮的黄色画眉鱼，还有一群一条细黄线流线型的山羊鱼，叫做 butterfly fish 蝴蝶鱼。那么今天下去会超过110尺，那在下面光线还是很够，我们没有开任何的电灯，全部都是太阳。看，这个就是我的容颜的最后段了。右边呢，你这边看，我们还有一栋。 我们刚刚不是讲过被台风吹走的飞机吗？在左边出现了。这个飞机呢，不是打仗打下来的，是头前讲翻腾的。我们这边呢，夏威夷啊，用渔网抓是不可以，但是你用色、用钓可以的。这个就是我们在菜市场里面，我们还是有传统市场，在这个中国城那边就有。 那你可以看到，不止有这种鱼在卖，因为取了它一个新啊，其他的这一个大条的海鱼啊，我们都是从加州进口的。我们两边的客人呢都不必急，因为我们等一下一进一出，我们两边的客人呢都不必急，因为我们等一下一进一出，两边就交换了，好吗？OK， 请大家看一下飞机翅膀，我们有条鲨鱼在那边休息，请大家看，你看到没有？ 我们看那个栏杆，栏杆是一直在游动。你看那个鲨鱼在那个地方休息，正在干嘛吗？它在睡觉。好，右手边也会有一架，右手边也会有一架。那这个飞机的两架呢，都是台风蝴蝶。然后您看一下，楼梯上面就是舰长室，这条是珍珠港挖来的宝，不是原来沉在这边的，是我们公司买下来的船。那边有一条带鱼，有没有？颜色慢慢变黄了，那个是海马的一种。 你看，这是运油舰，请看到没有？一个罐头在这个地方，哎呦，松掉了。9月日本人投降，然后封存，然后1950年打韩战3年封存，然后打越战。啊，请看一下，这就是河豚，看一下那个样子丑不丑？啊，你看一下，那现在呢，变成了我退休以后，我们从珍珠港把它买过来，变成了鱼礁的一部分。 各位，你现在看外面那个单独的一条长长的带鱼，那个是海马，海马有两种变形，这是什么船吗？那条。
那家。哎呀，跑掉啦，跑掉啦，那怎么办？然后你看这边有个油管，像炮口一样的，右边那个炮口里面有一条海鳗，你看那边的嘴巴一张一张，好像咬人一样的。有没有看到右边那个炮口？对对对，就那个地方。那这个海鳗呢，因为它跟蛇一样太长，要保护自己，所以它必须要把这个身体啊，放在一个地方，后面没有后顾之忧。那这个船呢、设计很烂，下面是官舱这么一点点，前面都是油库，那上面呢就是舰长室，舰长室的后面就是烟囱，那烟囱的外面呢有个塔，本来在上面放一个三寸炮，因为日本人呢用这个直升飞机撞美国的船呢、美国人撞怕了，什么船上都要放一点武装啊，他至少有个回首之力啊，回首可以打还手。这个东西呢是在这个吕宋战役之后啊，日本人是搞得很好，我们地方到了，现在要准备上去。